小刁，新来的学徒呢？跑了，早就跑了。跑了就算了吧。小刁，这个玻璃怎么碎了？你自己过来看一下，让你换个雨刮片，把人家玻璃都弄坏了。不是我弄的，是今天早上那个学徒弄的。学徒弄的？查监控看一下他是怎么弄破的。你看他雨刮器都没关，他应该是去车里面关钥匙去了。玻璃碎了。人家学徒什么也不会，你就让人家换雨刮片，你最起码在旁边看着呀。现在好了，人也跑了，玻璃也碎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先联系客户，给他赔一块新的吧。